之前的话，我刚刚有在简报里面讲到，就是那个我们这个里，我将来的补充资料放在这里。好，所以如果你要找那个上课讲义里面哈，这我之前包含其他的，还有这个数科 Java 数科在这里。那实际上我建议各位，因为哈我教这部分是一串的，不是只有一部分啊，所以建议各位如果对那个 Enjoy 有兴趣的话，这边有 Enjoy 的数科，另外一个 TQC Plus Java 6新版的。好，这个有些是那个我的上课的讲义哈，是那个物件导向相关的，如果各位有兴趣啊，主要我们是今天是这一个部分哈，你可以把它 download 下来。好，里面的话就会有我们需要的那个题目部分。好，那其他的补充资料，那云端白板里面就是将来我们会放我的画面，完成的画面我会放在这里面，目前好像没有，好，还没放，我等一下会把它丢进这里。 OK， 所以请各位记一下刚刚那个网址哈，这个网址就是 go.gl 好 ，n d 大写 f r e 好小写，其实好 OK， 第一个哈，这个是云端白板的位置哈，然后再来的话，另外就是说，如果你在 Google 里面哈搜寻关键字吴老师的话，哈，这关键字结果有120几万个结果里面哈，那第一个就是我的教学部落格，所以这个就是我的。第二个是我的教学频道，好，第三个也是我的教学频道，那一个是新的，一个是旧的了哈。那有什么差别呢？其实没什么太大差别，主要是哈，因为原来的这个教学频道里面哈，我本来没有挂广告的，那后面之后，因为那个 YouTube 他最近寄了一封信，问我要不要成为他们的什么 partner 哈。那我想说，哎，这个 partner 好像还不错，为什么？因为挂上广告就可以赚钱，我想说，哎，还不错，我有影片特别多，所以我就怎么样呢，在上面呢就跟他打勾了之后变趴，然后我想说就挂了广告嘛，好试试看，就在去年弄了一下，发现哎真的还可以赚到钱，每个月都有钱进来，哦，感觉还蛮不错，而且金额还不算少，而且像滚雪球般的哈，本来一点点，哎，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越来越多，让我掀起这个憧憬啊 ，YouTube 现在不得了。其实可以靠一些数位内容还是可以赚到钱，就跟 App 一样， App 如果你写完之后的话，其实如果你的下载次数够多，使用人数够多，靠广告获利绝对不是问题。而且呢，现在的那个下载次数啊，前一阵子 Apple 是多少，250亿次啊， Android 的下载次数前一阵子没多久才超过100亿次，好像又没多久快要超过200亿次，所以这个这么多，那这么多的下载次数，可是 App 现在总数多少？其实才100多万个而已啦，可是却有这么多的下载次，也就是说你随便写一个真的是很不怎么样的一个 App， 就会有一票的人去 download， 就像最